学姐，我问一下啊，有人他有鼻塞打呼，但又不想要吃药做手术怎么办？ VSD 学姐，我问一下，有人他明明做了下鼻甲跟鼻中隔的手术，可是他还是会打呼，怎么办？ VST 和诊疗法。学姐，有人他没有鼻息肉，然后还有鼻中隔弯曲，但他还是鼻塞，怎么办？用 VST。学姐，做了水涌垂手术还是会打呼，怎么办？做 VST 就对了。